四榜接力指的是四个历史上的著名的学者怎么把甲骨文做成了一门学问，使之为世界所重视。第一棒啊，就像接力一样。1899年秋，王懿荣，著名的经史学家、古文字学家王懿荣，他是清朝国子监的祭酒，他这个职务相当于现在的教育部的负责人。他在药铺里买一味中药，叫龙骨。这个龙骨是研制的粉末，用来疗红伤，就是说人这个有出血，这个粉末可以止血，还可以内服治疗拉痢疾。他买回来这个龙骨呢，发现上边有些碎片上隐隐约约有的文字符号，他于是大量的采购，他越来越认定这上边是一种文字。1900年8月，八国联军攻占北京以后，王懿荣带领着夫人和儿媳妇服毒以后投井殉国。八国联军打进来的这种耻辱、国殇，他不能容忍，就自杀了。